今天我们来钓这样的一片水域，像这种结构的地方非常藏鱼，窝子就打在这个石头中间，钓石斑鱼很不错。这儿的水深大概有1.5米左右，我用的是石斑鱼线组，能够快速到底。来了，漂亮！哇塞！第一条石斑鱼，个头还不错。来了！哇塞，这什么鱼？哇塞！来点稀释吧。哇塞，漂亮！来了，漂亮，漂亮！哇，这个窝子全是这种大鱼。来了，漂亮！哇塞，居然是鲫鱼，看这小鲫鱼，非常的漂亮。哇塞，这个还非常漂亮。